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变啥网变无网，台语安尼写，变啥网变无网。华语的搞什么鬼，耍什么花样，台语讲变啥网。你咪伫咧房间仔底，咪遐久是咧变啥网？啊，臭小囝，敲电话互你，你嘛不爱接，甲你奶你嘛不爱回，你是咧变啥网？世界杯骹球赛战到乌天暗地长紧张的时阵，一个球员发生低级的错误，譬如讲踢一粒乌龙球，或者是来一个空档大放枪。这时阵，都一大阵的球迷丢卡蹬地，大声来喊讲 ：“What the hell？ 搞什么鬼呀、变啥网啦！”所以啊，搞不出名堂，耍不出花样，台语讲变无网。常常听到查某人甲查某人口劝讲，爱管钱，爱掌握厝内的经济大权，因为查某人有钱就会变网，若无钱就变无网。变无网嘛会使讲变无脸，啊变无脸的脸，甲车脸仔的脸同音。有人真写刻落，佮甲变无脸甲翻转来华语讲啊做变没有轮。你莫佮假啊，你无步啊。你变没有轮啊，也就是黔驴技穷，爱乖乖投降咯。啊，阮翁哦，不是嘛？甲我警惕讲，我变没有轮啊，变无出头咯。今仔日的台语字变啥网，变无网，实在真趣味。